羊头。羊头就热着吃香，凉着吃它就太膻了。最爱的羊舌头，其实洗得很干净了，那个嘴巴都已经割开了，然后舌头也洗得很干净了，但还是要把这个皮弄掉。要只小羊头，直接脱骨了。
炖的不是特别烂，差点火候。哎，太烫了，我操！Yeah.